大家好，我是老张，给大家推荐一款特别牛逼的蛋黄粉，意大利进口的 OR 蛋黄粉。这是一款换羽期专用的蛋黄粉，像这个鹦鹉断奶、换食儿也可以喂这款蛋黄粉。我们日常养鸟呢，尤其是夏天换羽期，我们又怕鸟没营养，又怕把鸟喂肥了。喂这款蛋黄粉正好解决了这个问题，因为它还有蜂蜜的成分。另外，这款蛋黄粉含有黑尖儿，黑尖儿有助于鸟发情，所以对于笼养听叫的鸟，也可以喂这款蛋黄粉。你像我听叫的这个灰燕，还有这个吉大燕，我也是喂它这个蛋黄粉。这鸟特别爱叫。想把鸟养好，就2点：第一，别有病；第二，营养要充足。所以到了夏季的换羽期，鸟最需要营养的时候，我就会喂这款意大利进口的 OR 蛋黄粉。用了很多年了，虽然咱们不了解这个进口蛋黄粉的配方是什么，但是经过多年的使用还有这个试验，效果真的是很好。并不是我老张崇洋媚外，经过试验，经过我多年的养鸟，它确实好用。关注老张说鸟。